接下来我们继续学习一下 include 的指令。好，这个要跟大家着重讲一下。好， include 指令。好， include 翻译过来啥意思啊？包含的意思，它主要用于包含一些公共的页面，明白我的是吧？好，举个例子，平时大家上网的时候，你看页面基本上就这样布局吧。好，来布局，你会发现这个页面里边，它上边这一部分是不是始终不变的？然后它左边这一部分也基本上始终不变，然后呢，只有哪部分变了？它下边是不是也不变的呀？哎，那这里边可能有一些导航条条，对吧？它一点了之后，是不是这里边跟着变了？对吧？然后下边呢，是不是也不变的呀？好，那我们来看，对于这样的页面，我们发现这一部分像还有左边这部分，还有下边这部分始终不变的，那我们可以干什么呢？哎，为了提高这个代码的复用啊，将这一部分是不是给抽取出来，然后在这个页面里边干什么呀？将这不变部分给包含进来就行了。那么将来又碰到其他的页面的时候，是不是再把这不变部分再给包含进来就可以了？好，那比方说我们这里起个名字，这个叫什么呀？ head 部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这边叫什么呢？ left 部分。然后这下边叫什么呀？ foot。 好，脚部分。那我可能就会，哎，比方说这是那个 main 点 GIP， 这是那个 main 部分，明白吧？在这个 main 点 GIP 里边，我干什么呢？使用 include 指令，包含公共的页面，明白没有？好，那我们就来做一个这个事儿。我新建一个文件夹。Ctrl N， 回车。好，上边这部分我们叫什么呀？大家叫做 head 对吧？好，那就写完了是吧？我这里边写一个 H3 head 部分 ，OK 吧？好，我 Ctrl C Ctrl V， 这叫Left， 然后 Ctrl C Ctrl V， 这个叫 Foot， 对吧？好 ，Head Foot， 然后还有呢 ，Left， 够了吧？好，然后我们再去写一个 Main 点 GSP。然后我们这里边去包含怎么写来？注意，现在这个 include 是不是一个 include 指令呢？写一个指令的时候是怎么写的呀？是不是符合这样一个语法呀？对吧？那我们就可以写干这个，对吧？然后这个，然后里边写 include 就行了。那后边又可以写什么呢？你 else 要写杠，只有一个可以写。这个 file 就是用于写你要包含的那个页面，例如我们要包含的是，哎 ，include 文件夹下的什么呀？我这里边是不是有一个 head 呀？所以我就写 head 点 gsp 就行了，明白？啊，并且你看啊，我按住 Ctrl 键，光标挪上去，是不是变小手一点可以练过来吧？所以说明写的没有问题。然后有 head， 有 foot， 还有 left foot。 那这里边呢，对于这个页面主体是不是还有一个主体部分的内容啊？我们比方说我们搞个 H3， 那就叫 main 部分，明白？
好，main部分。然后现在我们去访问一下，这叫什么呀 ？main 点 GSP 会车，嗯？好，是不是叫筛选呢？哦，同学们看一下，我怎么样？是写错地方了？我把这个 Ctrl C 啊 ，Ctrl V 到这里，然后呢，把这个 main 就 copy 到这里啊，我们把这个就给干掉了啊。重新再来刷新一下，一二三走。好，大家看到这个部分了是吧？嗯。你看，对于这个，你知不知道这个是包含进来的呀？不知道的，并且你右键查看语言，你也根本都看不出来，明白吗？根本都看不出来的。好，但是我们一旦查看语言之后，我们发现了另外一个问题，什么呢？你看这个 HTML 页面里边，正常是不是只有一个这个，对吧？但你看出现了几个呀？四个吧，哎，那怎么办呢？哎，你为了避免这个问题，你怎么办呢？你看，在包含的时候，这三个页面里边，是不是都有 HTML 的这个部分呢？所以你就将这些部分给删掉就好了，明白没有？好，注意最上边这个删不删呢？这个就不要删了，因为你注意你上边这个删掉了之后，这个配置 encoding 没有了，是不是存的编码就没了？存的编码没了，那么 Eclipse 会使用默认的 ISO 8859刚刚去存它，明白没有？所以怎么办呢？哎，这个要这就不影响了，明白吧？好，我们把这个干掉，然后呢 left 也给干掉，然后呢 foot 也干掉，明白？好，这个干掉了之后呢，我们再去访问一下，一二三走。好，大家发现这次是不是干净很多了？嗯，好，这就是 include 指令它到底用在哪里，明白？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include 指令呢，它的一个应用场景，它的一个原理啊，原理。我们知道任何一个 GSP 它只要被访问就会被翻译成相对应的一个 server.java 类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去翻一翻这个 main.gsp， 好，大家注意这里边是有那个 main.gsp 吧，对吧？注意，哎，我们刚刚来访问的时候，你看到没有？这被包含的几个页面的那个数据，是不是也在这个页面上显示了？那说明这几个被包含的页面，它是不是也被访问了？对不对？正常的情况下，一个 GIP 页面只要被访问，是不是就会编译成点 Java 类？对吧，大家？但是你看到这里边，我们到这个文件夹里边找有没有那个。有没有这几个被包含的页面那个点 Java 类啊？没有，注意这就是那个文件夹，没有，明白吧？那这个时候有点奇怪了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好，同学们，你看到什么？这不是静态代码块啊，把这几个页面是不是包含进来了？明白没有？然后包含了之后，你看一下，这是不是那个页面的 head 部分？就是这个页面里的吧，对不对？然后紧接着再有一个 left 的部分，你发现是不是这个 left.gsp 的？然后这个 foot.gsp 里边有什么呀？是不是 foot 部分呢？对吧？好，注意这种包含我们把它叫做静态包含，明白吧？静态包含是将要包含的页面的各个组、
各个页面的源代码一起拿过来，然后统一的去编译生成一个点 Java 类点 class 字节码文件，然后运行。能想明白吗？就是将源代码一起拿过来去编译，然后运行。这是静态包含，能跟上我吧？好，那了解了这个，这你们出去面试的时候，那个面试题又可以怎样考你呢？注意，我们刚刚说到是不是源代码一起拿过来编译啊？我现在这样写。由于这里使用的是静态包含，大家看啊，同学们，我在这里我直接写一个，这是表示什么意思？将变量 s 的值输出到这个页面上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看一下，当前有一个 ss 吗？变量没有，对吧？现在我这样去写了，我这不是几个页面被包含进来，现在是静态包含吗？我在这页面里边干什么呢？明白我的意思吧？你看这是不是写好啊？然后你看到这边了，它还有错吗？没错，为什么呀？这就是因为静态包含的原理导致的，对吧？你看，它是把它源代码一起拿过来进行编译，对吧？那你源代码一起拿过来之后，这个里边虽说没有 SS， 但是这个里边是不是有 SS 啊？那一起拿过来编译的时候就有 SS， 就没有问题，所以这里就可以正常编译过，可以运行，可以访问，看明白没有？好，这就是静态包含。来，我们看一下 PPT 里面也有一个这个面试题啊。好，来看啊，这儿有一个 main.jsp， 这 main.jsp 里边有一个定义了个字符串，是不是 s 等于 abc 啊？然后它又去包含，这种包含叫什么呀？静态包含吧。它包含的时候包含的 part.jsp， 但是注意这个 part.jsp 里边是不是有一个打印的 s 啊？ part.jsp 里边并没有这个 s， 但是由于使用的是静态包含，整个包含了之后一起去编译的时候，这儿有 s， 这儿刚好去打印 s， 是不是就没有任何语法错误啊？所以最终结果就是 main.jsp 可以正确的运行，没有问题。明白的呀。